欢迎来到小九撩剧，今天小九带来锦衣之下之守候第26集难受。回家的路上，金夏的手机响了，他拿起来一看就按掉了，第二次响又直接按掉，想到第三次的时候，陆毅伸手过来抽起他手机，瞟眼没存姓名的号码，看他的表情就猜到了是谁，直接挂掉，顺手拉进了黑名单。他是叫你回去过年？陆毅随口问道，看着又不太可能。不是，金夏摇摇头，他原先也以为是，毕竟陈杰现在知道自己就在锦安，他平常虽然不待见自己又忽视，但在大学以前，每年过年的时候他还是会摆摆慈母的样子的，尤其是家里有人来的时候。他前两天就打给我过，叫我回去相亲。陆毅差点怀疑自己耳朵出了问题，相亲？他给你相亲？是唐深生意上的一个合作商。金夏苦笑道，可能是想拉拢人吧，令人作呕。陆毅咬牙，他知不知道你住哪？以前他不知道，但自从在医院见过之后，我不敢确定他知不知道。金夏咬了咬唇，不过他只要想不起来，是不会麻烦他自己来找我的。你刚才说前几天他就找过你，为什么没告诉我？金夏沉默了一会儿，低头道，我不想把这些乱七八糟的事告诉你。他的原生家庭是他抛却不了的隐痛，尽管他可以不联系、不见、不理睬，但没有办法改变他有这样的母亲和继父的事实。你知道这些是乱七八糟，你还不告诉我？陆毅差点被他气死。正值车开到小区楼下，他解开安全带，侧过身看他。袁金夏，我和你说过什么？别再让那些事伤害到你，有什么事都要告诉我，你呢？你在想什么？他明显有些生气的语调让金夏不知该怎么回答，下意识的就道歉，对不起。陆毅气得差点说不出话来。开门下车，下来，过年期间你住这里，值班我送你去。金夏不敢再反驳把人惹毛，乖乖的跟在他后面上楼，看起来委屈巴巴的，再加上本来就有点红的眼睛，像极了被欺负过。小手被他拉了过去，十指交缠。陆毅低眸看他一眼，没好气道，干什么还生气不理人？到底谁生气？金夏瘪瘪嘴，明明是你在发脾气。电梯到达，陆毅开了门把人拉进去，反身就压在门后，带了点气性的吻长驱直入，略尽唇齿，在舌尖上不轻不重地咬了一下。嗯，金夏更委屈了，无辜地瞪着他，这人怎么这么过分，还带咬人的？我是气你有事也不告诉我。陆毅按下自己的情绪，这种糟心的事你应该早点告诉我，告诉你，你总不能去打他们一顿，也就是和现在一样不搭理吗？你已经那么忙了，我不想烦你。他就是那个样子，有委屈有害怕，也是一个人担着，怕麻烦他，怕影响他。陆毅叹了口气，还是我还没给够你安全感，才会让你老是觉得自己会麻烦我。算了，给姑娘一点时间，慢慢来，不说这个了，咱们先吃饭，今天我来下厨。你真的会做饭？你一会儿试试是不是吃得死人。金夏跟在他后面碎碎念，你怎么还那么凶？陆毅深叹口气，转身敲了他一下，还有没有下次了？没有了。金夏举起手，我保证。陆毅走出手术室，换下手术衣，从口袋里掏出手机，给之前金夏发给他的消息回了一条语音，我大概还有一个小时回去，等我回来我们去买菜，今天晚上他们几个都不值班，之前是已经说好了一起吃年夜饭，已是除夕的中午，超市里人满为患，蓝清玄大约是今天不算忙，在群里忙着点菜，要吃这要吃那，金夏一边找齐各种东西，一边好脾气地问他还要不要别的什么。陆毅抽走手机回道，蓝清玄，你没完了是吧？蓝清玄也不甘示弱，你打定主意今天给我们塞狗粮了，还不允许我点菜了？管晨曦回了自己家，要等初四才回来。蓝医生刚谈上的女朋友就要小别，难免是化悲愤为食量，岑福此时也来凑热闹，说是菜事他没有意见了，要让陆毅去买酒，今天势必把他喝趴下。金夏看他们几个在群里你来我往的不亦乐乎，
也觉得有些好笑。明明穿上白大褂，一个个都是人模人样的专业人士，怎么互相吐槽的时候是这种画风？不过他更奇怪的是，他的手机一直很安静，陈杰居然没有换座机或别的号码一直打给他，这好像有点出乎意料。不用奇怪了，我找过他。陆毅像是看出了他在想什么，推着购物车走到酒类的货架前，漫不经心地说：啊？金夏愣住，你什么时候找他过？昨晚我给他打过电话。你和他说什么了？他能这么平静？金夏不放心道：他有没有骂你？有没有把话说得很难听？上一回陆毅打了唐深，因为唐思帆还要手术的关系，陈杰两口子没把事情继续闹大，这次以他的脾气必定不会好说话吧？没有，陆毅安抚他，我只是告诉他以后你归我管，叫他以后不要再来烦你。陆毅对电话那头的陈杰说：这个女儿你本来也从来就没在乎过，以后她的一切都是我的事，与你无关。你将来生老病死，我会替金夏尽她该尽的女儿义务，希望你看在她毕竟是你亲生的份上，让她安安生生地过自己的生活。她已经不需要你了，你也别来招惹她。陈杰的确不是那么好说话，语气之难听让陆毅无法想象金夏在家的那几年是怎么过的。我今天打电话来也不是来征求你的同意的，唐深对你的亲生女儿做过什么你心里很清楚，我希望你还有一点点良心，放过你女儿。他没等对方再说话就把电话挂了。至于陈杰是不是真的良心发现，他也不想再搭理。你归我管那几个字让金夏心口微甜，伸手去勾了勾他的尾指。陆毅，谢谢你。陆毅把酒放进购物车，不管旁边都是人，手一拉把人摁进怀里，在唇上啄了一口。袁金夏，我说过你再和我客气我就亲你。念在毕竟是公共场合，他没有亲得太过分，可还是让金夏整个人烧起来了，退开两步气急道：陆毅。小姑娘气急了喊他的声音透着几分娇嗔，陆毅牵紧手：人多别跟丢了，他又不是小孩。金夏怔了一下没挣开，报复性的在车里多放了好几瓶酒：喝你们的。陆毅挑挑眉：你希望我喝醉？丝毫没觉出有什么问题的小金夏跳进坑里：我看你和他们喝厉不厉害。年夜饭就放在蓝清玄和岑福的屋里吃，金夏做菜，陆毅打下手。晚上交班才回来的岑福和蓝清玄赶上吃现成的，四个人桌上却放了四凉六热一大桌，有酒有饮料有零食，摆得满满当当。不得不说这是我工作以来吃的最丰盛的年夜饭，岑福由衷地说。除夕如果遇到值班就基本是泡面，要是没值班他们也最多是稍微对付一下。比起去年的除夕，我现在感动得想哭。蓝清玄想起自己去年整整40天没出医院大门，就觉得人间幸福。金夏放下最后一碗鲜蘑汤，解下了围裙：要么先吃着，厨房还有菜，要是吃不够了我再去添几个菜。他也估摸不准这仨大男人是什么食量，没敢做太多。陆毅把他拉到自己旁边坐下，杯子里倒好了酒：你别忙了，饿不死他们。蓝清玄吃了个蒜蓉开背虾：金夏你什么时候住这儿来，让我们经常能开个口福。陆毅一筷子敲过去：我的人是给你做饭的吗？滚。客厅没有电视机，但是装了个投影。蓝清玄把手机投屏在幕布上放着晚会，四个人碰了杯，热热闹闹的开席。三个医生在的饭桌上总也难免谈些病例的事，金夏坐在一旁也不插话，吃得像是挺满足的样子，也不怎么喝酒，就眼神亮晶晶地看着陆毅。岑福秉承着今晚的目的，立志要把陆毅喝趴下，可是到最后还是他自己先趴下了。蓝清玄一脸嫌弃：哎哎，你帮我一起把他搬屋里去。陆毅站起来极为合时宜的脚步踉跄，金夏连忙扶住：你没事吧？行了行了，我来吧，看来也喝多了，你带他回去，这我收拾。蓝清玄摆摆手，金夏也没多客套，半扶着陆毅回去，一边碎碎念：喝这么多做什么吗？
对门不过两步路，金夏开了指纹锁的门，连灯都还没开，就被陆毅拉进怀里，在漆黑的房间里，却无比熟悉地寻到那温热的唇吻下来。他平时亲吻的时候总是温柔且有耐心，甚至会带着一点询问的味道等他给予回应，今天却显得急促，攻城略地的深入，那样的感受让金夏觉得有些紧张。尽管他的怀抱和气息都是令他心安的熟悉，可还是不由自主地绷紧了身体。陆毅感觉到了，慢慢松开了他，往肩窝里靠去。喝多了，难受。